天主系咪真系全能嘅呢？若果天主系全能嘅，佢必定能够做到所有嘅事。咁样，天主可唔可以创造正方嘅圆形呢？天主可唔可以创造一块连佢自己都唔能够搬得喐嘅石头呢？天主可唔可以不再存在呢？若果天主唔能够做到呢啲事，咁样佢就唔系全能嘅，系唔系？咁样讲好似有啲道理，不过完全唔合逻辑。呢啲例子本身都有问题。天主是全有的本身，祂是全能的，意思是天主能够成就一切有可能的事。但是方形的圆圈，这个是一个典型的谬论。我们可以用口来讲方形的圆圈，但是无法想象得到。圆形和方形是两个互相排斥的定义。正方的圆形虽然可以用文字来陈述，但是这个陈述句并没有指涉任何在现实中可能存在的事物。天主不可能做到这样的事，因为天主是全有本身，但是这些事物根本没有可能存在。当人问到全能的天主可不可以变得软弱，就会出现类似的问题，正如石头的例子，又或者问天主不再存在得不得呢？在这些例子里面，全能被理解为要包含它的反义软弱。不过软弱不是某种全有物，而是指缺乏某种特性，缺乏的就是力量。如果说只有当天主都能够变得软弱先称得上是全能，那根本讲不通。我们再次面对一个谬论，一件不可能实现的事。所以天主作为全有本身，对于那些本身不可能实现的事物，天主就没办法成就。他做不到的原因不是因为他软弱，而正正因为他是全能。这些推理可以应用在其他方面，帮助我们认识天主真正的本性。天主是正义的，他不可能不义。天主是光，他不可能是黑暗。天主是至善，他不可能是恶。天主不可能是这些事，因为那些是某种缺余，即是全有的缺失。天主既然是圆满的全有，人无法在天主身上找到任何的缺失。Omnipotence 全能。 Omni 来自 Omnis，Omnis 是所有或者一切。 Potence 这个字呢跟英文 potential 那个字有关系了。一个有潜能的东西，即是说它有潜在的能力。 Potence potent 有能力了。 Potentia 也是能力的名词。 Omnipotence 是全能的这个意思。Omni 这个前置词呢，就算你拿一本英文字典去查呢，你会发觉有一系列的字都是由 Omni 全什么全什么全什么所开始的。我们 Omnis Omnia 这个字呢，所有一切，它的语格即是说所有给予所有人这个字是 Omnibus。 因此我们拿走了 Omni 得回个 bus 的时候呢，就是我们现在所坐的巴士，因为巴士是一个大众为所有人的交通工具。